较有可能是底盘哦。会不会其实是这台车的声音？应该是，抓掉。帮我拿起来看看。对，等一下的话，可能空挡补油就也会有声音哦。应该水度对吧？唔了喎，还有缩到缩动去了。两边拢缩的，等这边这条是无对，等下个落去。这个佫加一个保险套，啊，无然后这个两个落来喎，你如果如果经检查确认，因来自底盘手刹丝线脱落，汽车出现异音不代表一定要花大钱，找对问题根源才是关键。